收看《小森日记之琴声会友》。今集为大家送上的钢琴音乐是由香港流行男歌手陈奕迅翻唱的一首粤语歌曲《倾城》，由黄伟文作词，陈嘉明作曲，原唱是许美静，收录于专辑《Concert YY 黄伟文作品展》中，于2012年10月3日发行。许美静的版本专情而绝情，依然爱你，但是再见了。而陈奕迅的版本多情而长情，再见了，但我依然爱你。字里行间没有苦情，也谈不上多伤感，就是一种决绝，像寒风刺骨的冷冽，凄婉，穿透人心的冰冷，足以倾倒一座城市。接下来，请大家细心欣赏《倾城》钢琴简谱弹奏版。
Thank you for your support. Please subscribe to me.